老铁们，大家好啊！看一下，今天咱们2块钱一斤买了一窝这东西，一窝小鼓风机啊，没太大的，看一下，净这玩意儿，2块钱一斤买的行不？看看，炸的居多啊，看一下，电机这个小铝都是外壳都是铝的，看一下，然后还有炸的，拆几个吧啊，看怎么样？拆4个，看这东西拆解价值怎么样啊？咱们找了2个这种，然后找了2个电机是铝壳的啊，拆一下看怎么样？这2个4公斤，这2个才2.2公斤啊，4两不重，4个才花了24块8，16和6块多钱一个啊，拆解一下看看怎么样？下面咱们拆解一下。铝在上面粘着的。下面咱们看一下这个东西到底出了多少铜啊？看到底能不能挣点？看一下这个啊，这是这2种啊，这2种铁壳的啊小电机出来的，没有多少铜，就这一点，3两铜啊，这2个出3两，4公斤，这个东西拆解价值不高啊，也就拆4000多一吨。然后咱们再称一下这点啊，这是2个铝壳的啊，这2个铝壳的小电机出来的。4两啊，这2个2.2公斤出了4两铜，这2个还是蛮划算的啊。这个东西我看我算了一下，行啊，铝壳的合适啊，铝壳这种得拆到8000多啊，8000多一吨，看吧，它还有点铝壳，但这玩意儿没分量了啊。铁皮的这种拆解价值还蛮高的啊，像这一种不中啊。好赖这个东西咱们看一下啊，还都是铜的，没有铝的啊。好了，感谢观看啊，如果你感兴趣啊，关注小雷哥，给大家分享更多的废品拆解。